耶！今天要干嘛呢？今天要干嘛呢？今天要去露营哦，所以我今天会穿到比较随便，所以无视，因为露营最重要的是舒服，对不对？所以出发。今天的天气特别晒，可是也没有阻挡我去露营的心情。OK， 我忘记讲，这次露营是只有我一个人的。OK， 所以是一个人露营，听起来很危险，对不对？其实 OK 的，要相信我。然后这次也是我第一次去露营，所以现在出发。2000 years later。我拿比较近，因为我怕你听不到我讲话。现在我们到了，我找一个，看这里树下比较阴凉，今天真的是超晒啊！可是我们还是会继续露营 ，OK？ 所以我们现在要进去露营的地，然后我们要起我们的 camp，OK？ 我觉得这应该差不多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 check 一下周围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就要盖我们的 camp 了。那我全部等下有什么事我再 update 你们 ，OK？ 不要问我为什么躲在这棵树后面。刚刚去我们露营那边的时候，就是我看到一个野生的动物，我不知道它是什么，要近一点，不然它会发现到我在这里。OK， 我还是在这个草后面，它看到我了，可是不知道它会不会走过来。我给你看，我给你看。来有！哇！对，我今天就是在我的家 camping， 耶！我们现在要搭帐篷喽，已经准备好一颗雨伞，我今天就在这里建。那有一个好心的邻居帮我们建帐篷哦。看我绑头发真的很热，我们的帐篷建好给你看。哇！最厉害的是什么？我放一个风扇在里面哦，酷不酷？现在要做里面的构造。大家，我放了灯在我的帐篷，看，哇！如果你躺着，哇！还有这个是普通的灯啊，这样子，等下天黑的时候就很美啊！哇！这最好吃。牛肉，哇！哇！好，第一块牛肉。好吃哎，很多料。你看我坐在石头上面，屁股很痛啊。说到烧烤，当然不能少红叶花糖、烤
烤棉花糖。现在是晚上啊，所以我们要在屋子里面做我们剩下做我们要做的东西。如果你有注意看的话，就会发现我换了衣服。对，因为刚才烤肉烤到整个衣服都是那个烤肉味，所以没有办法，一定要换。等一下又要躺在这个床，所以等下全部被臭臭了，所以就换衣啊，反正在家嘛，是不是？不然等下。不是蚊子来叮我，是苍蝇来吃我，会够力哈。不知道干嘛哎，现在才8点哦。我们到明天早上嘛，吃了早餐才走，所以给你看一下我的屋子美不美。噔噔，我不要这个一闪一闪的，哎。OK， 这样子，哇，舒服。哎，不要走，弟弟，弟弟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。虽然半夜下雨哦，所以我就抓我的狗进来跟我睡，不然它在外面淋雨啊。你看，看它的脚印，极可爱。OK， 我肚子很饿啊，我们来煮早餐，耶耶。起司。看我老爸准备买咯啊！我好像烤焦了啊！烤焦了，烤焦了，我又做多一个新的。我早餐做好啦，看啊。有烤焦的味道，有点好吃。我想到了，我把鸡蛋放在面包里面。
超好吃，不浪费食物哦，吃完哦。啊，跑焦了。OK， 所以我2天1夜的露营，OK， 所以我2天1夜的露营已经结束了。虽然现在才早上，可是就是已经结束了。我在这里睡了1天 ，OK。如果你喜欢我影片的话，就给我一个 like， 然后还要订阅，订阅最重要了 ，OK。拜。好焦了，气死！